一部热播电视剧《亮剑》，印出一段尘封的往事。掸去历史的浮尘，我们看到一支真正的亮剑之师。他们走过长征的风雪，踏过抗日的硝烟。他们曾经是解放战场上最强悍的西北军，然而脱下战袍，却最终静静地化为田间一抹翠绿。他们在岁月轮转中究竟经历过什么？从战争到和平，又面临了怎样的抉择？军事纪实本期播出，《亮剑之师传奇》上集。这里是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第6师的所在地五家渠市，在当地著名的军垦大道上，有一条将军街。街道两旁矗立着52名将军的巨幅照片。这些将军曾经转战在中国革命的各个战场，最后又成建制地来到这里，将军街因此而得名。这也成为了这座军垦城市最特殊的记忆。2005年，一部军旅题材的电视剧《亮剑》荧屏热播，创造了中国电视剧的最高播出纪录。影片讲述了革命军人李云龙历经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的传奇一生。而鲜为人知的是，片中的很多故事就取材于五家渠市新疆建设兵团第6师的真实经历。当时正热播的电视剧《亮剑》已风靡全国，老少皆知。正好跟这个都良老师所了解的龙6师的前身部队，也就是《亮剑》中所主要反映的独立团的原型16团的这个战斗的历程是高度吻合、高度一致的。作为编剧，都良在前期创作电视剧《亮剑》时，搜集了很多部队的历史资料。电视中亮剑之师的独立团，就是以八路军129师386旅16团为原型创作的。然而他并不知道的是，这支部队在战争年代经过几次改编，立下累累战功。1949年解放后，又来到了新疆五家渠市，改编为新疆建设兵团第6师，脱下军装，成为了一群普通的劳动者。关注这个新4旅这支部队，那是很早就关注了。新4旅的前身应该是16团，也就是太岳部队的，是吧？129师的这386旅的这个原建制386旅吧。但是我不知道这支部队后来是什么。那么，这支亮剑之师究竟是一支什么样的部队？为何在南征北战了大半个中国后，又来到新疆？无声无息地扎根在西域大漠之中，其中又有多少不为人知的经历呢？2009年8月24日，随着电视剧《亮剑》的编剧都良来到五家渠市走访，亮剑之师的传奇故事也开始慢慢呈现在世人眼前。1937年7七卢沟桥事变后，全国性抗日战争全面爆发。这张照片拍摄于1937年9月的陕西韩城芝川镇渡口。此时，朱德总司令的望远镜里，刚刚组建的八路军115师、120师和129师3个师45000名将士正在集结，从陕西东渡黄河，奔向山西的抗日战场。这是八路军129师作为亮剑之师，第一次在历史舞台上亮相。6师的前线部队这个历史啊，可以追溯到这个1927年的黄麻起义。失败了就从这个湖北啊，就是从这个黄安麻省地区，经过这个陕南，
转移到这个川北，建立川北革命根据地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这个部队现在就是红四方面军，红四方面军31军91师，哎，红军这个红四方面军和中央红军会师以后，北上抗日，整编为八路军129师386旅。文定欧是吴家渠市师支办主任，他对这个城市有着十分细致的研究。从他搜集的这些历史资料中，我们勾勒出了这支亮剑部队的战斗轨迹。1937年9月15日，386旅东渡黄河，刚刚到达山西省境内，就在西阳县的七艮村打了一场伏击战，消灭日军300多人，并缴获了日军在山西的军事地图，在敌后建立了晋冀豫根据地。此后的7年时间里，相继在神头岭、范村、娘子关、韩略村等太行山一带战斗，并打响了百团大战的第一枪。这支部队呢，但是他一投入战斗以后呢，这几个主要战斗都参加了，而且呢越打越强，是作为一个主力出现的。就韩略村的伏击战，这个伏击战是我早就知道，而且我跟一些老前辈，也都谈过这次这个战斗啊，这个关于它的一些细节我也比较了解，所以呢，在做电视剧的时候，把这个细节做进去了，把这段历史做进去了。1944年早春2月，为保卫延安，129师386旅的16团、771团和25团改编为陕甘宁晋绥联防军新编第4旅，简称新4旅，并转移到延安地区。解放战争爆发后，新4旅在沙家店歼灭国民党整编36师6000余人，迫使蒋介石放弃对陕北的重点进攻。1949年，新4旅被编为中国人民解放军一兵团第6军17师，成为解放西北的攻坚力量。1949年5月20日解放西安，8月26日解放兰州。甘肃酒泉，东接内蒙古自治区，西达新疆维吾尔自治区，自古就是丝绸之路的重镇，被誉为沙漠明珠。67年前的1949年10月，瑟瑟的秋风吹走了西北战场的最后一缕硝烟。中国人民解放军一兵团6军17师的指战员们云集在这里，等待着进军新疆的命令。而就在几天前，中央对这支亮剑之师的去留还举棋不定。6军就是原先保卫延安的教导旅、新4旅嘛，本来通知了6军上北京，这毛主席定的6军要进北京的，结果王震不干，非要带6军不行。但是王震呢提出来，非6军莫属。他说我就是要6军，其他部队不要。彭乐说这个我没办法。他说那你不是没办法，把你飞机借给我去。彭乐说行，他就坐着飞机去了。坐着飞机到了北京，找了毛主席宁么，听说阮么宁谈的说这新疆很重要。最后毛主席想了一下，就把6军就给。当时41岁的王震任中国人民解放军第一兵团的司令员，是奉命挺进新疆的最高指挥官。对于为何一定要坚持带6军入疆，他的心中有着特殊的考量。在太行山，在陕甘宁边区，新4旅的部队啊，生产运动也搞得红红火火。在兰州战役，新4旅又把马家军打得一败涂地。王震啊，特别喜欢这支部队，因为这支部队既能打硬仗，又能搞生产。原来，早在1944年的延安，当时还是新4旅的亮剑之师，就有过农垦的经验，在打仗之余屯田垦荒，克服了刚到延安时的生活困难。到延安以后，当时这个贺龙啊，接见这个部队，说你们在前线打仗辛苦了，给你们一个人发一个奖章，
发什么奖状呢？一个人发了一把锄头，因为要开荒生产。很多人说我们抢抗日，我们怎么现在来种地呢？怎么回事？然后这个何勇说我们边区奖金是不给供给，我们不能饿死吧？我们首先要孙城要吃饭吧，吃饭靠谁呀？老百姓也很苦，老百姓也没有粮食，那咱们自己靠自己。毛主席当时就提了叫做这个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在时任新四旅16团团长程月长的这本回忆录里，这样写道：我们去挖地，劳动英雄最高纪录一天能挖3亩荒。我这个团长花了9牛2虎之力，才挖了9分地。3斤重的锄头就是我们的拖拉机。我们替冶炼厂挖矿烧炭，我们还养鸡养鸭，建起了酒坊，并且自己制作月饼。第一年呢，就是吃饭够了；第二年就他们能够做到这个1个月能够至少吃上2次肉，啊，这个亲友供给也比较多了，蔬菜自己种的菜，这个还给这个不仅是自己，还给这个当时的边区政府还上交了一些这个粮食呀，这个肉食品啊什么的。不仅善打仗，还能做大生产的模范。这样全面多能的部队，让司令员王震心动不已，坚持要带去新疆。而他的这一决定，也从此改变了这支部队命运的车轮。然而，在那片刚刚和平解放的西域之地，等待这支亮剑之师的又会是什么呢？军事纪实正在播出，《亮剑之师传奇》上集。10月的西北大地，10万大军兵临酒泉，直扣新疆大门。队伍里，亮剑之师的老红军和老八路们，想起了万里之外的湖北麻城和红安县，那里是这支黄麻起义部队的根。他们曾经在抗日的炮火中勇往厮杀，也曾经在解放战争的鲜血里洗涤打破。而他们并不知道，此去西域，那个遥远的天山脚下，将会是他们生命的故乡。1949年10月10日，中国人民解放军第1兵团第6军17师开进新疆。此时，新疆刚刚和平解放，各种社会因素动荡不安。新疆省政府主席保尔汉多次致电毛泽东，提到本省危机四伏，情势严重，务系转告西来之人民解放军兼程来新，以解危局。说是和平起义了，和平起义，但是呢，这个社会仍然动荡不安。保尔汉深感这个局面很难控制，保尔汉呢就给这个毛主席和彭德怀副总司令配了个电报。电报的意思就是说，新疆的这个时局动荡，一个是有这个国民党这个起义部队的叛乱，第二个是有土匪，第三个有境外势力，使这个社会很不稳定。希望这个毛主席尽快派中国人民解放军进疆。苏联来60架飞机，右手咱们进新疆，飞机呢，这场那个右手就叫列尔，做一个排，下去那个新疆的话抖着了呀，耳朵抖的，早就听说是把耳朵抖掉，把鼻子抖掉。除了战斗部队通过飞机投送新疆外，6军所有的后勤机关和文工团走的是陆路。他们坐着在淮海战役中缴获的50辆大道奇卡车，有的甚至拉着骡马步行，踏上了那条未知的征途。并且那个时候的正是冬天，是吧？从10月开始进疆啊，正是冬天，那简直是冷得很呐。我们进疆时候一直在雪地里头呢，哗哗那个雪，把那帽子都整个盖上，就剩个2个眼睛了。互相就坐着，那腿就是硬的，真是硬的。回来不会走，2个人拉上，就先溜一溜，会走了以后你再走。在这本名为《留在征途上的歌》的回忆录里，文工团的战士赵一堂描绘了当时的情景。
我们乘坐的汽车车况不好，不少已破破烂烂，车厢板很不牢固，有的车不得不在车厢后面拉上粗绳，以拦住乘车的人不致摔下。车上没有篷布，车越快风越大，就更加冷。我们把帽耳放下拴紧，戴上口罩风镜，再厚的冬装也挡不住刺骨的寒风。下车时我们都不能动弹了。战士们爬上汽车，把文工团员们一个一个地抬下来，并搀扶着我们慢慢挪动，就像遛马一样。车队到达哈密的时候，文工队员们走进了一座维吾尔族村庄。那天的联欢会给当时只有20岁的王民留下了难忘的记忆。跟老乡住在老乡家，老乡一看我们是女兵嘛，都挺稀罕的，拉到他们那儿去。晚上呢，那个少数民族他是确实是个善歌善舞的一个民族，晚上呢就唱歌啊跳舞呀，我们也跟着一块在那学，特喜欢，把我们都拉到他们那个大炕上，围住那个炕时，学又是给倒奶茶呀，给拿那个馕啊叫吃。中国人民解放军的到来，受到了新疆当地百姓的欢迎。然而，在一片祥和的背后，却处处暗流涌动。就在六军17师入疆后不久的1950年3月上旬，国民党驻昌吉77师发生兵变。3月11日，77师20团在乌鲁木齐叛乱。3月21日，77师21团也在富康县叛乱。新疆3大匪首乌斯曼、姚利伯斯和贾尼木汗纠集6000多匪徒，杀害克族群众1175人，还裹挟2万多哈萨克牧民煽动武装叛乱。刹那间，新疆北部危情不断，新疆开始了最大规模的平叛剿匪。平叛剿匪是2个人用，平叛就是当时国民党起义以后，一部分人是真心拥护起义，还有一部分人就像这个他们叛乱，还想这个东山再起。当时这个阿尔泰地区专员这个乌斯曼啊，还有这个什么这个乌拉兹拜啊，这些人也是跟国民党跟得比较紧。他带的这些人呢，就是那个少数民族的部落里面呢，也没有这个部队的标识，有的有枪，有的有马刀。所以有时候我们部队到这儿一看呢，这些人好像就是仿冒的啊，他给赶作牛羊，结果呢一转过身，他武器一拿出来，哎，他就成了这个叛匪。北疆剿匪指挥部设在奇台县，六军17师抽调3个营，并组建7个骑兵连，兵分3路向古尔班通古特大沙漠、乌鲁木齐南山和准噶尔盆地近距离。剿匪之初，由于不熟悉沙漠作战特点，17师伤亡惨重。49团7连在奇台县北屯沟中埋伏，120多名官兵全部牺牲。机枪那个子弹，一出去，弹壳就都出来了，弹壳出来把沙子一接，就接到这个枪膛里边了，然后枪膛又不裂了。机枪不裂就还不如步枪了，步枪轻，机枪重，和敌人一样冲上了，咱们那是伤亡很大。这部由上海天马电影制片厂拍摄的《沙漠追匪记》，就是在新疆平叛剿匪的那段时间里创作的。剧本以剿匪总指挥程越长为原型，纪实性的再现了那一段新疆的历史。我用望远镜一看，乌斯曼匪徒逃向北沙窝，准备南下天山，与乌拉兹拜叛匪会合。我们又追进了古尔班通古特沙漠，途中断水断粮，战士们嘴干得出血，只好喝人尿、马尿，甚至喝马血。当时我病情严重，经常昏迷，医生就让我躺在担架上指挥战斗。长
程月长是在1927年黄麻起义中加入这支亮剑之师的。战争岁月，他随129师386旅驰骋抗日战场，带领新四旅在解放战争里鏖战。离家23年后，1950年，程月长在北塔山剿匪前线收到了83岁母亲的来信。2年后，就在他躺在担架上指挥剿匪时，第2封家信告诉他，母亲去世了。就在这一年，匪首乌斯曼被捉拿正法，乌拉兹拜被击毙，姚利伯斯只身逃往台湾，新疆取得了平叛剿匪的全面胜利。战争结束了，刀枪入库，马放南山。曾经出生入死的将士们，需要开始面对另外一种形式的考验。1953年元月，北疆地区迫降大雪，冷彻寒骨，而比寒冷还要难熬的是弥漫在每个指战员心头的凝重。这一年，毛泽东主席签署中央命令，驻疆部队除保留一个现役国防步兵师外，其余就地转业，屯垦戍边。这是国家的决定，也是经济建设的需要。亮剑之师的近万名官兵，一切听从组织的号令。这支曾经的亮剑之师，顺应历史的洪流，摘下领章帽徽，转业为新疆生产建设兵团第6师。从此，这些留下来的官兵远离家乡，在天山脚下的棉花地、水稻地和玉米地里，变成了农民。他们化剑为犁，在几十年的农垦岁月中，把亮剑之师的血脉移植在庄稼地里，为新疆献出了青春，献出了儿孙，也献出了终生。明天同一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亮剑之师传奇》下集。一部热播电视剧《亮剑》，印出一段尘封的往事，掸去历史的浮尘。我们看到一支真正的亮剑之师，他们走过长征的风雪，踏过抗日的硝烟。他们曾经是解放战场上最强悍的西北军，然而脱下战袍，却最终静静地化为田间一抹翠绿。他们在岁月轮转中究竟经历过什么？从战争到和平，又面临了怎样的抉择？军事纪实下期播出，《亮剑之师传奇》下集。